远处走来的是我公司新开发的闯七三轮车移动蒸汽清洗机。这款机子是20公斤的高压蒸汽、60公斤的高压冷水和温水3用机型，内置吸尘器。OK， 这个车子在车棚非常漂亮，整体车厢采用1.0钢板电泳制作，不是同行白铁皮箍的那种。好，我们看到中间这个呢，就是我们闯七的 B 型 B 款机型，个子很小，水箱、煤气罐外置。好，里边呢是一个水箱，这边是个煤气罐。这款机子关键点呢就在于，煤气罐不能在车厢内部呢，打开门不能让别人看到啊。这是一个48伏的吸尘器。这个吸尘器的吸力非常大啊！来，还是我的手机啊。OK， 吸力非常大。好，我们简单演示一下吸尘啊。20公斤的超高压蒸汽，产气非常快，仅需要10秒钟。这个车子呢是泥巴非常大的车子，东西这种车子水量要调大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温水啊，温水，看一下温水。碰到泥巴车，整个车身可以先打湿。好，温水就是雾化的冷水。好，把温水关了，我们直接看蒸汽。
切换到这个干蒸汽，上边6，下边0。 我们关闭，这个是关枪关泵的，好，我们切换泡沫。咱们这个蒸汽机的一个高压冷水功能。好，可以调柱状、散状。 废纸收集垫，麻烦拿2个废纸收集垫过来。收集垫，这是关枪关泵的啊。废纸收集垫背后带钢丝的，来看背后带钢丝的啊。这废纸收集垫一套总共12个。好，我们备来了这点水啊。 效果也非常明显，当然也可以用海绵啊，海绵来替代。关键你说用蒸汽洗还是用冷水洗，这些看个人的。你说冷水洗得快吗？1个月吹着冲上也挺费事儿。